喝点热水，本来想给你做点吃的，但你这里什么都没有。你先喝点热水，我去给军兵打电话。不用，我没问题，你就陪我坐一下。太晚了，不坐了，我先离开，要好好休息。奥利，等等。 伊丽丝，别走，别丢下我。我们说好只做工作伙伴的。你真的不想我吗？我们试过了，但不合适。放开我，好吗？我放不下，我爱你，你呢？ 我对你说过，我们之间的情感不是爱情。我们不是爱情。你跟我在一起，然后偷走我的心，又跟我分手，半年后却告诉你对我没感觉，你知道这句话有多伤人吗？这就像拿着刀子在我的伤口上又狠狠地划了一刀。因为诚实才能真正解决问题。我从来没有想过要故意伤害你。 每次看你痛苦，我也很难受，但我能做什么？我只能对你说，你值得更好的人，而那个人不是我。你好好休息，我先走。 Just wait for this moment to feel the air that you're breathing. It's filling up with the loneliness. I tell myself there is nothing bad. Something happened.